一座被人遗弃的百年木屋，经过这个男人的改造后，竟然变成了合适居住的家。里面不仅设施一应俱全，外部的装修也是相当的炫，就算冬天来临，也依然温暖如春。今天老白上山采集药物，发现一座被人遗弃的木屋，看其内部已经腐烂不堪，不过一些主体结构还能用。老白当即决定将其改造一番。木屋不平整也没有关系，只见他找来比较粗壮的木墩，利用杠杆原理将木屋底部垫高。接下来就是展现自己手艺的时候。对于木匠出身的老白，玩起建造简直是手拿把掐。他先找来一根比较粗壮的立柱，将主要结构进行有效的支撑，随即搬来成群结队的木板，用来固定房屋内部的框架。单是看木板的摆放位置，就知道老白最少有1坤年的实战经验，但凡少一天都做不到这么精准的对接。有了合适的木板做支撑，这使得他向上搭建就方便许多。老白并没破坏木屋原有的结构，这就需要内部搭建的更加严谨。很快，一座由木方打造出来的架构完成，然后他把庇护所一侧扒出个缺口，预留出个南北通透的抬头窗，这样还可以给室内增加充足的采光。一侧有了合适的窗口，另一侧老白准备搭建个露天阳台，这就需要把侧角点的墙体扒掉，使得整个木屋破茧成蝶。地板老旧也没有关系，底部再重新给定制上新木板就完事。完成好边边角角的位置，外部的墙体继续用木板垒高。这种拼色的木板看起来相当美观，待的把多出来的锯掉后，另一侧也是如法炮制，直到按照轮廓切割出完整的斜面，这样就完成了阳台的部分。随即他裁剪出合适的防水薄膜，开始给内部进行精装修。而这种锡纸棉就是最好的保温材料，将其贴合上去，既能防止四处溜达的小风，而且室内的温度也不会轻易流失。虽然老白已经有60多，但干起活来很洒脱，无论是房子的设计，还是对于内部的打造，都有着自己独特的想法。说话的功夫，老白就选了个合适的角落，测量好大概的轮廓。为了能睡得更加舒适，老白准备安装多功能的床体，里面既能当做储物柜，外部还可以用来睡觉。至于顶部以及四周的墙体，老白依旧使用同样的搭建手法，给内部的结构做得更加牢靠，确保边边角角的位置都能照顾。很快整个内部就已经初见成效，而为了保持三角形的轮廓，他继续依靠着边沿线搭建，一片片木板从低到高拼接上去。严谨的老白都会用喷枪进行碳化处理，这种棕色花纹看上去极具特色，保险起见又在上面加上一层挡板。完成好这些，另一侧也是要用木板进行密封。都说风边风久风霉运，老白自然也要尽心尽力。完成好边角的部分，老白继续用喷枪进行烘烤，直到让整个墙体雨露均沾，这才放心的把前门的护栏安排上。好在山里的资源比较多，让老白搭建起来也是毫无顾忌。现在从正面看已经有了别墅的样子。面子好了看里子，他用塑料薄膜代替玻璃，虽然没有玻璃平整，但透光性不错。再把顶部规划好大体的尺寸，然后沿着墙壁一侧加了一层挡板，一片片木板整齐划一的向上垒高，这就划分出门框的位置。这才刚刚安装上了玻璃，外面飘飘洒洒的雪花就开始到处乱跑。老白也加快了前进的步伐，直接将剩余的木板拼接在一起，就得到一张结实的安全门。虽然没有太过于华丽的外表，但是该预留的位置一点都不差。有了干净规整的木门，再包裹上一层防护棉，这样放上去看着大小刚刚好。此时只要安装上门把手，就是个野外田园风格的家了。这地板的材料他选择了杉木板，这种板子不但可以很好的防潮，而且耐久性也特别的好，就算住上1坤年，人走房子依然还健在。看着老白这么干净利索的手法，平时也一定是个酒桌。为了节省室内的空间，他还特意制作了折叠的小餐桌，这样放置一些生活物资也方便。然后他给外部的阳台做修缮，虽然外面飘飘洒洒的雪花一直下，但一点也阻挡不了老白的建造步伐。只见他用木棍把底部围上一圈护栏，接着顶部也给预留了一张露天餐桌，不仅人多的时候用得上，也能给木屋拉升一个档次。得益于之前在58同城找了一份好工作，这才有时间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毕竟爱爬山的老白也需要个落脚点，特别是在冬天住在这里，就需要个温暖大气的壁炉。为此他特意把祖传的壁炉搬过来，将其上方开凿一个烟囱口，接着把烟囱安了上去。而这些老式壁炉的好处，就是通过红砖在里面的加持，你能有效的保持内部的温度，而且用起来也是特别顺手。老样子先点燃干柴烈火，随着烟囱冒出一缕袅袅炊烟，老白也顺手给壁炉刷上一层防护漆。由于今天是圣诞节，老婆自然也要过来视察工作进度，为此老白给木屋精心装扮一番。只见他把绿色的松枝铺满在护栏以及墙壁上，现在从正面看整个木屋也是相当精致，就连露天阳台也没有落下。至此这个被人遗弃的木屋改造完成，
老白也可以带着媳妇在深深幽谷中过着与世无争的生活。